欢迎来到频道 Daily Star News， 订阅频道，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涵盖以下内容：袁冰妍新剧路透，失去站姐纠正影响，真容与赵丽颖差距不言而喻。各位小伙伴，关于袁冰妍，大家都很熟悉了。袁冰妍虽然是后来才成名的琉璃，但袁冰妍在媒体上的时间也很长，可以说是一个经验丰富的人，艺人前辈。尽管如此，去年袁冰妍离开圈子后，她的资产就被严重扼杀了。她首先是在琉璃云调晚会上被诚意故意隔离的，所以在那个时候，很多人立刻把楚玄机和雨思风的 CP 给腐烂了，而袁冰妍却忽略了在 CP 中获取利益，所以她实际上是被冷落了。从此，当男主诚意有效地离开圈子，加入新节目的时候，尤其是袁冰妍还处于不温不火的阶段，酝酿了好一阵子，袁冰妍终于如愿以偿，接手了新剧《万事如意》，与实力超群的郑业成合作，有效掌控了一部总体优秀的 IP 剧，粉丝们我的心终于平静下来了。新剧开场，袁冰妍状态总体不错，她穿着组合特别祝你好运的红色啦啦队。集中的画面中，袁冰妍的颜值同样显得非常的高挑，皮肤白皙水润，五官元素悦目动人，与普通人的颜值还是有很大区别的。而且，像这样的袁冰妍在群里，她的长相还真是出类拔萃。在这次路透社的报道中，你同样可以看到袁冰妍在新剧中的风采，一点也不像楚玄机的两条辫子，这次袁冰妍把头发直接竖了起来，中间一头秀发极为艳丽，她看起来更加敏捷和丰富。和楚玄机的小姐姐风格对比，这部新剧的风格真的很有冠军的风格。很多人也是这样的袁冰妍的狂热爱好者。看来袁冰妍的颜值还是极高的，我真的相信她可以培养得更好。第一镜头下，袁冰妍颜值不争，29岁状态瘫痪。尽管如此，修正后的照片都是有效的，尤其是现场多位站姐发来的照片，应该是路透社，而不是随后细化后的路透社，与拍摄的照片仍然异常冲突，有真正独特的相机。更何况，这次新秀的现场，第一台摄像头下袁冰妍的真人照片也同样在网上被曝光，引起了极大的关注。可以看出，袁冰妍在失去站姐的专心致志后，真实的颜值是极其惊人的。最让人头疼的，首先是袁冰妍那略显苍白的皮肤，似乎就是她身后的男人。这位艺人的肤色有点类似，而且看起来格外的难看。镜头下，袁冰妍的五官也显得有些常规。尽管她的颜值还算令人满意，但按照媒体的标准，袁冰妍的颜值确实不是特别出圈。还有，袁冰妍的卧蚕其实也太清楚了，根本就不考虑去查。别人的卧蚕是用来装饰和增强的，袁冰妍的卧蚕已经变成了害处。她看起来很奇怪，眼圈有淤伤，影响是不言而喻的。看来袁冰妍的新状态确实不怎么出色，这也和剧中妩媚动人的楚玄机完全不同。袁冰妍和赵丽颖的照片对比不言而喻，更何况这一次不少人都看向了袁冰妍和赵丽颖。自从袁冰妍真正出名后，网上就不断有关于两人长相相似的消息，看得出来大家对袁冰妍的假设都非常的高。他还含糊地说袁冰妍就是下面的赵丽颖。赵丽颖最近也开始了断线练习，画面中赵丽颖的状态非常棒，无论如何她似乎都没有处于30多岁的状态，她看起来真的很年轻，很棒。看来新赵丽颖其实还是蛮漂亮的，所以每个人都会想到这张照片，赵丽颖和袁冰妍。从侧面看，两人的气质肯定几乎是一样的，但身份上的区别是不容错过的。我不能说这是否是现场照明问题的直接结果，但两者之间的皮肤多样性差异是不容错过的。看来赵丽颖真的是年轻了很多，灵魂也很优秀。所以
两人的颜值差距还是非常大的。你怎么看，我的伙伴们？02莲花巅峰萧顺尧最后一张照片曝光，程毅的红衣很吸睛，陈都灵的旧装惊艳。说不上大家有没有看到，虽然第一部影视作品近期口碑不错，但 IP to Play 其实是自带流量的。以程毅为主角的穿搭紧张调查节目《莲花巅峰》开播以来，一直备受关注。目前，剧中的人物已经在稳步推进中。莲花屋官方更新消息，饰演男3号狄飞升的演员萧顺尧遇害，并公布了演员遇难照。男主角一身红色西装，五官分外深邃，宛如小说中刀斧神兵的深邃面孔。原著小说中，他是青衫布鞋男，30岁左右，面容俊美。作为一个睥睨天下、追寻武林巅峰的武侠爱好者，萧顺尧的形象与费升的魅力性格完美契合。莲花屋制作方发布的照片显示，狄飞升一身红装更加热情，而萧顺尧自己的照片则是一身深红色西装。两人的神色很有辨识度，一种犀利，一种沉稳内敛。两个长相非常有辨识度。不仅男3号狄飞升偏爱红色，就连程毅饰演的男主李莲华也有着一抹惊艳的红色。李莲华的红裙比武林爱好者狄飞升的还要精致慵懒。众所周知，程毅的古装一直很有辨识度。这一身红衣造型给人的感觉就是一身青衣，怒火冲天，让人一时搞不懂到底是懒洋洋的李莲华，还是霸道的四谷宗掌门李香怡。除了抢眼的红色造型，剧中程毅的白衣伞造型也是仙气十足。素色的麻衣遮不住李莲华身上的气场，优越的下颚线让人梦寐以求。琉璃中雨思风这个角色，不得不承认，程毅古装脸的巅峰永远都是在环瑞自己公司出品的古装剧中，无论是头饰还是服装都给人量身定做的感觉。陈都灵在《荷花楼》中饰演女主乔婉公，虽然戏份不多，但一身古装却给人留下深刻印象，一头秀发有种致敬的感觉，上世纪的侠女模样。她穿着一身漂亮的粉红色长裙，手中的长剑却充满了英雄气概，英姿飒爽，温文尔雅。莲花屋剧组的陈都灵比萧顺尧早杀了几天，手里拿着一束粉红色的花朵，陈都灵仿佛仙女落入凡间。公司的主要重点是开发一种新产品，这是一种新产品。首先是莲花屋，程毅饰演的李莲华是男主，但男二方也是很有辨识度的演员和造型。公司的主要重点是开发一种新产品，这是一种新产品。《新龙腾传》中，他饰演的张无忌给人留下了深刻的印象，而此次在莲花府中饰演的贵族公子方多斯，也是一个精神抖擞的少年。他一身紫色装扮，宛如一只可爱的小狗，让人期待他在剧中的表现。莲花之家萧顺尧杀人照曝光，程毅红衣抢眼，陈都灵古装惊艳。你们期待这部作品吗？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03程毅当选古装扮相最美男星，看着底线的我陷入了沉思。正常审美的观众看底线，恐怕很难不被程毅丑到。虽然不只是知道他长得丑，毕竟在豆瓣娱乐集团票选4丑的时候，他从来没有落下过。但主要的问题是：一，没有偶像剧中800层滤镜的遮掩，在相对写实的底线中他太丑了。其二，没有偶像剧后期配音的点缀，用自己原声的底线的丑陋，是由阴沉的脸、滑溜的台词和油腻轻浮的演技组合而成的。曾几何时，人们嘲讽黄晓明和杨洋油腻，觉得他们太帅有自知之明，但看过程毅演戏的你就知道，最可怕的油腻不是帅和自我意识，但丑陋而无意识。最可怕的油腻不是帅但知道，而是丑但不知道。跟粉丝演偶像剧油腻对我来说无所谓，但最让我心痛的是，他必须来底线才能丑。最重要的是，他是全剧最拉当的演员，包揽了全剧几乎所有弹幕的粉丝，总是被安安的各种彩虹屁塞满。他在剧中饰演的角色叫周以安，
精细修图是这个样子，这就是内娱的未解之谜。怎么不管什么样的丑男，都能拥有真正的粉丝？沉香如康中的呼啸阴影还未散去，没想到前2天出现了10大最美古装男明星，诚意夺得榜首。我怀疑前10美男的真正粉丝正在努力投票给宋轶，以防止他们的偶像在榜单上占据榜首，让他们看到自己与谁在一起而感到羞耻。再次，他们要开始分析丑男在内娱泛滥的根本原因。正好，同为欢瑞人的任嘉伦最近也在下一部电影《败亡》中，因为台词模糊，好像快要断了一样失败了。他全演了一种表情的戏剧。当然，这对难兄难弟只是在耳朵正常的清醒观众眼里翻出来的，但在他们的粉丝心中，他们永远都是颜值高、演技好的好演员。内娱丑男的崛起是从什么时候开始的？需要注意的是，网友们讨厌的丑男并不是那些公认颜值不高的演员，而是那些一直演偶像剧，甚至虽然没有说服力，却拥有庞大粉丝群的男明星脸型和演技。粉丝们可不想骗我，骂明星丑是不合格的，这么呆滞的，请他离开圈子。但如果我敢说任何素食者丑，请告上法庭直接说，不然明星赚了这么多钱，还要让观众眼花缭乱，观众有吐槽的权利。我先向我的粉丝承认我很丑，所以我有自我意识，不会出柜去惹人注意。说美女丑叫攻击，说丑人丑就是陈述事实。如果宋轶不能骂，那粉丝能不能先为被骂了这么久的金汉卫代表的古丑101喊冤？为什么骂他们丑还行？不是因为他们不没有这么双标的粉丝？是啊，好久没这么刻薄了，毕竟我不是圣人慈善家，被208万的颜值和演技伤到眼里，还得体谅一下我的小长篇大论是不是表达自己的不满会伤害他们脆弱的心。回到娱乐圈的丑男从何而来的问题，很多人都会在《三生三世十里桃花源》中回到赵玉婷，当时黑长直夜滑，单看长相，明明是一个古老甚至丑陋的男人，但最终走红，也带来了整容是演技这样的词。后来又有多少丑男靠着这组词在演艺圈游荡？